这房子前面的这个外墙呢，今天我们要继续刷白。今天我们计划把前面的这些全部都给刷白了。先把这个水倒出来了，这水看样子是不够的，倒出来了再去接一堵过来。小梅在这里搅拌等我，我去接水过来。来看这里的鸡园，现在有好几只鸡，哇！这个呢应该是老奶奶家的。我们家之前的鸡呢，我们养不过来，然后呢就跟老奶奶说，让跟老奶奶家的鸡在一起，这样子让他们养，大了呢让他们自己处理。其中呢应该有一些也是我们的吧。哇，都挺大的。今天韦安娜也来了，她放假了。我们这边清明节的假有点久啊，放了6天。她现在在给墙上打丝，也算是帮上忙了。腻子粉我已经搅拌好了，可以开始刷墙了。真的是太大了。是啊，你看我们的梯子又倒了。不用奔了，差不多了。等下梯子堆倒了，不要去那里了。哦，小心！
蜜汁粉不够，伟妈又去找一桶来。一桶应该够了，因为只有这一小部分了。要完工了。这边在弄水沟。这种搅拌得很标准，很丝滑。过来，怎么了？你饿了？你今天中午不是吃一大碗饭吗？一会儿就回去了。你还刚刚吃了面包嘞。你水掉下去了，你去捡水呀？要喝是不是？不是给你喝。哦，谢谢。别娜在这个房间等我们的，外面风太大了。吹飞了。差不多了，全部都已经做完了。
平的地方很好刷，一下子呢就刷平了，然后刷白了。有些地方不太好刷，就是这个。表面还有一些粗糙，因为里面它有那种水泥的，它不是平面的，所以呢刷起来不容易刷平。像粗糙的那种地方呢，到时候我们再打磨一下，然后看情况，如果需要刷呢再刷一遍。风太大了，不知道说话有没有听得到。前面这个墙算是完工了，对对对，终于完工了。现在还是两个颜色，干了就好了。外墙呢已经刷好了，现在打扫战场。今天太阳也大，风也大，看这个墙白了，干得很快。现在我们外墙一样白了，全部掉到地下的腻子粉，下几场雨就好了，就干净了。边刮边扫还是蛮干净的。我已经洗好2个地方了。你洗得好认真哦，好干净啊！你的车现在。洗干净了，你要开去哪里啊？我不开。哦，洗干净了，收起来是吗？唱上了，你唱上了。我们买了个小鱼箱。这车干不干净？干净。